嗨，大家好，今天呢，就是想要来跟大家开箱两样东西。那因为平常就是小资女在上班的时候，我觉得穿搭也是就是蛮让人烦恼的一个点。平常我的穿搭从衬衫、牛仔裤或者是西装裤，然后或者是比较偏休闲简约，可是又不会太过随便的那种。因为最近就是收到了两个包裹，我觉得我都蛮喜欢的。所以今天想要来跟大家介绍，包含我身上的穿搭，就是到底可以怎么穿去上班，就是休闲，可是又不会太随便，然后又可以有位正式的感觉。首先呢，就是我身上的饰品是 Mars Miran 的，然后它是一个瑞典的品牌。我为什么就是会想要推荐它，是因为它的东西都是我偏向的那种风格。应该说是偏简单，然后可是又有点稍微华丽感的感觉。那像我就是今天戴的这个耳环，它就是有一种锁链的感觉，可是它又不会让人觉得有点太 too much，就是如果戴去上班不会太过华丽。可是如果你这样子，然后就是下班再化个眼妆，其实你也是可以去约会，就是感觉上是非常就是适合各种场合的一个配件。然后就是像如果我穿这种比较。稍微就是会露到上胸肌肤的衣服类型，就是我可能就会搭配一个简单的项链，然后像这个啊，就是也是 Mars Miran 的，我觉得我超喜欢它，因为它的设计啊，就是你可以仔细看，一个简单的圆圈设计，然后中间呢就带一颗小小颗钻，然后这种简约的感觉。除了就是很适合各种穿搭之外，你在穿这种衣服的时候，你也不会觉得好像上面就是太空，微微的这样子搭配衣服，让人就会觉得更有完整感。整体来说，我觉得非常加分。然后另一个啊，就是也算是配件类型的，收到一个超大包，我在网络上买那个小 CK Charles and Kate 的包包，然后跟一双鞋子，然后我觉得也是很适合就是上班族。上班族穿这个，我本来就是要去那个中山南西店那边的时候直接买，然后结果那时候就说这个包款就是太热门，就虽然是新品，就我就是门市好像都没了，就只剩下架上那一个。我就是那时候其实有点不高兴，因为我就是那种想要买东西的时候就想要立刻拿到的人。后来那个龟哥就建议我说，现在官网上还有货，看我要不要上网订。结果我就上网订，就顺便订一双鞋，结果还是就是没有凑到5000成为会员，但没关系，现在就来看，我还蛮期待的，已经很久没有这种感觉，看到就觉得我很想买的这种冲动。哇，先给大家看一下这个画面。我买的这两个东西都算是他贵哥说很热门，可见就是应该我蛮有眼光的吧。首先呢是这一双编织鞋，我自己个人非常爱穆勒鞋，然后因为它这个编织的设计我超级喜欢，然后我那天就是试穿一看就马上觉得这是我的鞋，因为这个不管就是搭裙、西装裤或者是牛仔裤。它都会呈现不一样的感觉，可以看一下这个细节。其实我觉得它的做工有比以前细耶，有一阵子我觉得它的东西蛮粗糙的。它的版型是正常，而且我是立刻想买它，是因为它完全不会有那种磨损感，然后它穿的时候也不会掉。我就觉得穆勒鞋就是要达到这个条件不简单，因为我也有买过很多韩国的鞋款，其实很多像这种穆勒鞋啊或者什么，它的那个脚踝旁边都会有那种算蛮严重的摩擦感，因为我的皮肤比较细吧，就很容易就有破皮的状况。就自己来说，还有也是有鞋盒，然后另外一个是我很期待的包包。我终于拿到了，很漂亮。这个包包就是我那在现场试背的时候就超级喜欢，是它有点比较不同以往的设计，是
之前它都有一个那种很显眼的 logo 或什么的，但现在它好像改成就是以简约设计风格为主。然后这个焦糖色我觉得太美了，它完全跟官网颜色没有色差。它做工好像有改善，因为有一阵子我真的觉得蛮粗糙。如果是以它这种两三千的价格，那种粗糙感是一般我觉得没有办法就是卖到那么贵。来看一下内部，它这个只是一个装饰，它是用扣环的方式打开。然后我会喜欢是因为它其实内里的空间还蛮大的。我有买过几个小包，可是因为我真的发现我东西太多了。给大家看一下空间，还蛮大的吧。那我很喜欢，就是它这边其实有个颈链，但是因为就是它还好新哦，我真的舍不得现在就把它打开。我很想给大家看，它这边是一条金链，然后就是很细，不是那种有俗媚感的，然后它就是一点点在这边，就觉得超级大加分。然后它的那个大小大概是这样，整个就是很有都会气势啊，对不对？然后它的 logo 现在是走在后面，不管是背起来或是可以手提，我都觉得超赞。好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边，就是主要是因为我觉得配件类的东西非常重要，是因为你衣服当然会很常买，尤其是换季的时候，可是因为基本款的东西你就是重复的搭嘛，可是因为当你有不同配件去加持的时候，就是它那个整个穿搭的感觉又完全不一样。像今天如果我配的是一个比较华丽的耳环，我今天看起来就会整体好像又是另外一种风格。所以我觉得大家可以就是考虑一下，就是可以帮自己购入一些配件，像这个耳环啊，或是刚刚的包包。就这样，希望大家会喜欢，拜拜。